男人喝得再多，也知道回家的路，心情再差，照样爬起来上班。你知道他经历了什么吗？在他身后整整扛起了一个家，他为了自己身后的那个家拼尽了全力，哪怕负债累累，永远都是自己一个人在扛。有福大家享，有难自己扛。当所有人都在依靠他的时候，而他自己却无依无靠，又有谁懂他的心酸呢？就算遇到再大的风浪，也要挺起腰杆。